大家好，这节课教如何自定义域名关联服务器 IP 地址。我们进入谷歌云账户后台，这是我们上节课已经部署好的服务器。进入后台，您可以点击左侧的菜单栏，找到工具模块，点击部署作业，就可以来到当前的界面。我们可以看到右侧上有一个 IP 地址，目前我们是通过这个 IP 地址访问我们的网站的，但是不利于顾客访问，因为不好记忆，所以我们需要自定义一个域名，方便顾客访问。接下来教大家如何自定义域名。打开谷歌搜索，在搜索框输入谷歌域名，点击搜索，进入官网，点击获取新域名，在搜索框输入我们想要的域名，比如我们想要这个域名，把它复制进去，按回车搜索，这里就会显示是否可以使用的结果。这里暂时这个域名是可以使用的，下面还有别的选择，您可以根据需要进行选择。点击添加到购物车，这个域名是每年要花12美元的。转到购物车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自动续订关闭。我们先满一年，点击结账，输入个人信息，选择国家，如美国，填写地址，我们把演示餐厅的地址填写进去，城市，输入邮编，然后点击保存并继续。这是我之前已经绑定好的银行卡，若您没有绑定银行卡的话，它就会输入银行卡信息，您填写银行卡信息就可以了。如添加，在这里输入您的卡号、卡到期的月份和年份，还有卡背面的后三位数字，还有您的名称，因为这里我之前已经在谷歌账户填写好付款信息了，所以我直接选中，点击购买，这样我就成功购买好域名了。我们需要去到邮箱里面进行验证，点击立即验证，验证后我们的这个域名就可以正常访问了。但是现在域名还没有和服务器上的 IP 地址进行关联，所以访问的是空白页，我们需要把这个域名和服务器上的 IP 进行关联，点击 DNS， 我们下拉，我们需要在这填写我们的服务器 IP 地址，我们来到服务器后台，把我们的 IP 地址复制过去，这里我们只需要保留数字，点击加入，我们还需要再加一个有 3W 的，就是顾客在访问时输入的网址中有 3W 或者是没有 3W 都可以正常访问。点击加入，加入成功后我们需要等待一定的时间，我们的网页才会更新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们点击这个 IP 地址进行访问，现在是我们 IP 地址的界面，我们现在打开我们的域名，我们使用我们的域名进行访问，您会发现现在已经成功关联上我们的 IP 地址的网页。当您之后在这个后台进行装修网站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域名下的网页都是会同步更新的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自定义域名，并且关联了我们的服务器 IP 地址。谢谢大家的观看。